好，今天是我们这个最后一次唱这个诗歌，抱歉，我们这个进度有点赶不上啊。那事实上，这首诗歌我们一直是琢磨在，这个特别第一节这个有一个重要的观念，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，就是说到里面的人，还有外面的人，对不对？这个里面的人还记不记得我们怎么说的？里面的人就是以灵，就是以这个人的灵为这个人位，对不对？然后以这个你的魂为器官，要清楚啊。然后外面的人呢是什么？外面的人就是以你的魂为人位，然后以你的身体为器官。在这里面看见没？就是它有一个次序的问题。对。那我们也点到说，因为其实就你同一个人但是这个主客之间这个角色一互换，这个在我们的里面就天天经历一个奇怪的内战，对不对？叫我们非常的矛盾非常作难。那这个第二节呢，这里他就说到，我心未交主食。这里这个心交主就是交给主这个心交给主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这个魂不再做人位，我这个魂回归去做器官就好。我的心交给主，就是主来做人位，在哪里做，或者借着什么做呢？借着我人的灵来做人位，对不对？那我的魂呢，也就是我的心它就回归到它的本分去了。它的本分不是要做主、做人位，它的本分做器官就是，对不对？比方说我现在在这里说话，我的口是听我这个人，对不对？这个，所以我这个人要说什么，我的口只是一个器官，听清楚吗？好，但是这个他说，我心未交给主食，真是软弱愚痴这些话都是很有意思这个软弱愚痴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这我们这个人这个魂做大做惯，对不对嘛？所以呢，在没有交给主的时候，他这个一向都是自我做主、自作主张。当你自作主张的时候你有一天你在神的光中来回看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真是软弱，而且愚痴。这个软弱不要愚痴还有救，软弱加上愚痴那就无药可救。大家懂不懂？比方说，你看这个小孩子他们是很软弱，对不对？他们是没什么力气，也没什么本领，做什么呢？这个软弱没有关系，软弱不要愚痴。但是大部分的小孩子既软弱又愚痴，对吗？你就看他在那个这闯祸了，就下一步就准备闯祸，而且会死得很惨。因为这样讲，妈妈告诉你了，不要，我会，我能，这就叫软弱加愚痴。大家哈哈笑吧，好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在主面前，我告诉你就是这个，对不对？主一再提醒，主的话中一再说得多清楚。这个第一个，我们是极其软弱，但是呢，这我们常常不愿意面对，也不愿意承认。我们不止不愿意，我们真的不觉得我们是这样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是一败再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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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这个软弱愚痴然后自己所愿自己不行。你有没有发现这一节它这个让你想起就是罗马书第7章，这一首诗歌的第2节就在讲罗马书第7章。那个说我们立志为善，由得我，对不对嘛？立志为善由得我，对不对？我要这个努力，我要忍耐，我要包容，我要有爱心，我要这个1年读经50遍。这个立志为善由尽管力，谁不会立？我也会立。我1年读经1000万遍，我都会立，对不对？只是行出来的由不得。这个由不得，我们有的时候也是一厢情愿的行出来，我们就把它改成行出来的这个，我们不是我们呢就这关键就不是由不得我，只是行出来的，怎么讲？意思也就是说，我们总觉得这个立志为善由得我，只是每一次行出来都是100图，不是不是，最痛苦的是由不得你，就是有的时候好像又行出来了。对不对呢？有的时候你真像有这么一点爱心连你自己都自我陶醉，回去以后，一路走路都是飘在空中，对不对？但是更多的时候，好像那爱心蒸发，是不是这样？我们这个人是有一点的能力，能做一点好，但大部分的时候是不行。所以这里说这个自己所愿自己不行，万事漂流无定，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到最后你就觉得到底在我身上，我是不是一个有爱心的人？对吧？好像有的时候
哪有那么一回事？但是好像有的时候我又毫无人性啊，说我像兽，还真像兽；说我像人，还真不像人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这里就是说，万事漂流无定，对不对？好，下面就是说，主若未加苦练，其实就是等于第一句的，我的心若是不交给主啊，就难自由敬虔啊，求主慈爱将他奴隶啊，他才会得能力。假如你的魂只是一个器官，对不对？这个若是他没有一个能力注入到这里面，这个器官是没有用的。比方说，我们这边如果有这个电扇啊，这个电扇它只是一个机器嘛，对不对呢？这个电扇它如果拒绝来插到这个电插头里面，这个电扇就永远不会有能力，对不对？它虽然有这个功能，没有用，它这个功能不会运转的。清不清楚啊？好，所以这里讲说，我们的心要交给主，意思也就是说，我们要把我们所有的功能都交在主的手中，他就会有能力啊。好，第3节这里说，我的生命未死，终身总是丧失甚少败多，实无能力，实为肉体叹息。你看，这都是罗马书第7章，对不对呢？他说我的终身总是丧失，为什么？甚少败多。你说可是还是有剩啊？哎，剩少败多，不是就是终身丧失吗？你做生意，对不对？做10笔生意，对不对？赚了2笔，亏了8笔，老是这样，老是这样。那你看你这一生是不是终身都在丧失啊？有的人就说我这个生意不能做，做越多赔越多，对吧？看起来生意很好，但是呢本钱太低，利润简直不够，那就不如关起店来不要再卖了。你不能还在那里傻乎乎，可是客人很多哇，车水马龙哇，我一天做多少，你不要再做了，赶快收摊吧。我们还是不甘心到底懂不懂在这里在讲什么？如果是胜少败多，就是终身都在丧失好，实为肉体叹息。所以罗马书7章到末了，保罗就说：“我真是苦啊！我真是苦啊！谁能救我脱离这个属这死的身体啊？对不对？就是我有一个在店面，对不对？看起来生意兴旺。什么叫生意兴旺？人家要跑，姊妹你真有爱心啊！姊妹你真是有忍耐啊！姊妹你真是有美德啊！事实上你知道胜少败多。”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们宁愿天天陶醉在别人给我们许多的这个称赞。事实上，你的失败都在家里，他没看到，对不对？在会所还不是都客气？哎，医生，我不会受伤，感谢主啊，对不对？回到家里就发脾气，哇，气死我了，很累，哎，阿门哇！但是别人看到都是场面嘛。哎呀，你真是有忍耐，你真是有包容，你真是，这个店赶快关了，不要做这个生意了。大家还是不甘心。可是明明大家都称赞我，长老委就说我最近生命长进很多，他也被你骗了吧？你赶快你要知道为肉体叹息我真是苦啊！姊妹们阿门不阿门？我真是苦啊！谁能救我脱离这死的身体？这是一个早晚要倒闭的店，对不对？赶快求主救你脱离这个倒霉的店我就对了，我看赶快到最后一节我今认识了你，也略知道自己。神为让点的不错对于你自己你不需要完全知道。对。你如果完全知道，你是受不了。主每一次的光照都是很有怜悯。我们常说，主全的光照让我完全认识自己。主说你不知道你在祷告什么。对。你完全认识你自己，大概你就自己跳海自杀。你就不要活了。对。我知道为什么大家阿门不阿门？主是在他的怜悯里面，每一次露一点给你看就好，露一点给你看，露一点给你看就好，对不对？你如果是真看见这么一点点，够了，对，你就知道这个店不能再开了，对，你就知道这个摊子赶快收了，对，难看到极点了，丑恶到极点了，我还在那里张牙舞爪来哦，我这家店便宜好吃你都是不认识自己，对不对？你略知道一点自己，你赶快够了，不要说够了，我够了，到此为止，
对不对？我自己知道，赶快鸣金收兵啊！你看这个诗歌写的是不是很精彩？是。可是我看有的人还是好像状况外啊，明明我这个店车水马龙，明明我这个店门庭若市，明明我这个店生意兴旺，那就求主稍微再给你看见一点，再多一点就好。我告诉你，你绝不能让主完全把你显出来，是，完全把你显出来，你是活不下去，是，对不对呢？你看那旧约的人，见到主就倒在地上，像死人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从今以后真不愿意再接天然的。对，换句话就是说，一个真正开始略知道一点自己的人，他就已经知道我不要再靠自己，我不要再靠这个店饥荒他想赚钱了，不要亏更多就好了。对，阿门不阿门？那更好是赶快关店了，把店出去卖给主，对不对？让主重新来做这个老板，对不对？好，求主永远的灵使我生命全定。为什么要在这里强调永远的灵呢？对，这个意思也就是说，我愿意借着这个灵致死的功能，永永远远把我这个肉体置于死地了。有的时候我们是装死，对，懂吗？我们说我死了，我死了，还讲很大声，我死了，对不对呢？那叫大家给你送葬，对不对？这个都说出这个人啊没有真死。对不对？还祈求别人的同情，还祈求别人的这个他说求主永远的灵，使我生命全定，生命的全定啊，使我致死肉体的行为，主兴盛我在我。好，对不起，时间差不多了。最后我再加一句话，这首诗歌是非常稀奇的一首诗歌，这么少说到对主的认识，几乎都在讲对自己的看见。不信你再把第一节读到最后。几乎这首诗歌没有什么说到对主的启示和认识，意思也就是什么？其实不用启示更多，你的难处是你对自己不够认识，对，所以就你的己就成为一个极大的障碍遮蔽，叫你不认识主是谁，对不对？换句话就是，若是我们懂得把自己摆在一边，主在我们身上的启示的光照是没有问题的。